你听说过吗？月球是一艘太空船，是真的吗？其实，关于月球的起源，到目前为止都一直是科学家争论的热点。100多年过去了，科学界的争论不但没有统一，反而分歧越来越大。科学界对月球的起源提出了3种假说，一种是月球被捕获说，一种是地月同源说，一种是地球分裂说。但这3种假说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取得强有力的证据，只是一个科学的假设而已。当3种假说都被否定之后，那么只留下一个问题了：月亮从何而来？我们不知道，那些天文学家也同样不知道。1950年，英国皇家天文学会的月球研究权威人士威尔金斯博士，在他所著的《我们的月亮》一书中，直截了当地提出，月球是个中空的球体。他在这本书的第13章中写道，有各种迹象向我们暗示，月面下有30到50公里的壳体。他同时认为，肯定没有人想象月球居民会住在精心建造的带有隧道的月球空洞中。月球内部的空间准是个妙不可言的世界，在寂静和黑暗中，无数结晶物散布在洞穴壁上，像树枝一样分别延伸的空洞，或直接通向月面，或与月面的裂缝相连。这种奇景将使最先踏上月球的人大为惊异。19年以后，美国人首先登上了月球，但活动的区域极为有限，没能发现月球内部伸向月表的洞穴。在月球30到50公里的壳体下面，存在一个巨大的空间。这个结论多么诱人！里面究竟有什么？有像我们一样的智慧生物吗？他们靠什么来生存？他们也耕种土地吗？他们为什么待在里面？他们有电灯吗？如果月球内部真是空洞，那么一切的科学解释就通通失去了作用，那就只能承认月球一太空船的假说。据特异功能者揭秘，月亮的确是一艘宇宙的飞船。在上一个地球的一个时期，人类的道德水准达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创造了一个高度发达的人类文明。月亮就是在那个时候造出来的，它不仅可照明，还是一艘可以长期遨游宇宙的飞船呢。那个时候的人为了解决黑夜给人带来的麻烦，所以造了月亮上去。它可以反射太阳光，给地球在夜间带来光明。月亮的正面是完全抛光的，晚上看起来简直光芒四射，能将人间的黑夜照得亮如白昼。月亮除了照明，它同时对地球的生态环境也起着一种良性的协调作用。夜间，月光照明是一种补充光源，可以使植物生长得更好，气候也比现在要好得多。同时，月亮还是一艘可以长期遨游宇宙的飞船，可以容纳很多人生活在其中。里面还放了各种精密的控制仪器，机械的精密度远远高过目前的最尖端科技。这些机械可以维持月球正常环绕地球运转，使用的是一种超高密度的能源，维持月球的自转与公转，一直转到今天。而且还可驱动月球在宇宙中做长途旅行，而不必担心能源枯竭。这种能源也为生活在月亮里的人提供了生活用的能源，也为农作物提供生长所需的光能。这种能源还可用于军事用途，用于武器，它可产生令人难以想象的巨大破坏力。在后来的实战中，月亮武器系统的破坏力给妄图侵略地球的外星人的星际舰队以惨痛的灭顶之灾。月亮拥有的强大的武器防卫系统，可以保护它和地球不受地外星系邪恶生命的入侵和破坏。建造这样一个月球是一个多么庞大的系统工程啊！就像现在的航天工程一样，
许许多多的科学家为建造月球提供智力支持，不同学科的工程师们负责方方面面的设计制造，社会上大量的公司为月球提供所需的配件，多少万人参与其中，为其工作。月亮是如此庞大，如此沉重，史前人类又是如何把它发射上天空的呢？那是一个心灵能力高度发展的年代，史前人类高度重视精神的力量，他们会净化自己的思想，让自己的心念很纯，就可以加强放大能源的威力。当时的能源是一种非常纯净并且无杂质的透明晶体矿石，不是水晶或钻石。这种晶体矿石能量极高，可驱动一些庞然巨物，并且这种能源非常纯净，用完也不会造成环境污染。当月球的骨架在地球上组装好之后，一群人利用有上述高密度能源的机械装置在地上打坐，用意念加强这些晶体矿石的能量，使庞大的月球腾空升起并进入轨道。接着在轨道上进行后续的组装工作，架起巨型鹰架，无数的金属制太空小飞艇来回穿梭。这些小飞艇都是单人座或双人座，人们穿着轻便的太空装，日夜不停地施工，看来好不热闹。月亮的制造最终完成了，那是一件精美绝伦的杰出工业艺术品。它的外形是椭圆形的，一端永远对着地球，所以从地上看它是圆的，但它的外壳可以打开，打开时它像一朵盛开的莲花。启动它的钥匙是一把注入了强大能量的宝剑，它的各种功能的强弱是由驾驶者心性的高低决定的。一个心性很低的常人，即使拿到了宝剑也启动不了，只有心性达到一定程度的修炼者才能打开。当这一茬文明该结束的时候，每个文明存在的时间都有定数。人类的道德不但没有变坏，反而比以前更好了。这样一来，它就不能被毁灭，但又不能让它影响下一期文明。于是那一期的人类和他们所创造的文明一起被神送入另外一个美好的空间，月亮却被留了下来。到了上一个地球最后一茬文明的末期，人类道德变得极其败坏，为了争夺能源陷入了长期的战争，最后地球在战争中爆炸。但有一批好人在爆炸前被一位佛法修炼的乘船者救上了月球，并在地球爆炸时启动月亮飞离地球，开始了一场星际旅行。在旅行中遇到了很多外星文明，有的很好，有的很坏。好的就把其精华带上了月亮，其中就有密宗修炼方法和金字塔文明。坏的甚至想夺取月亮，结果被月亮重创。旧的地球毁灭，新的地球又诞生了，月亮又回到太阳系，停到了离地球很近的轨道上，比现在的距离近。由于当年被救到月亮里的人已繁衍得很多了，他们回到地球上后，地球上已有了新的文明，神就不允许他们生活在地面上了，他们就去了地下。在地下，他们组成了5个国家。因为拥有先进的技术，他们经常驾驶着飞行器往返于地月之间，或在太阳系自由地飞行。他们同时又是地球的保卫者。由于道德高尚，他们生活得既富足又快乐。就这样一直到了1万多年前，在宇宙旧势力的操纵下，发生了一场巨变。这场巨变起因是2个国家发生战争，结果殃及月亮，月亮的外壳受到损伤。发动战争的2个国家遭到神的严惩，他们的国土和人民都被沉入海底。地内人把月亮开到了现在的轨道上，对它的外壳重新进行了补修，但是月亮调节生态环境的能力却大受损失。受此影响，地球上许多森林逐渐消失，气候逐渐恶化，地
地核的能量也开始减弱，依赖这种能量存在的地内文明所拥有的科技也大不如以前了。到了5000年前，更大的麻烦又来了，一支庞大的外星舰队出现在太阳系，他们企图占领地球。本来对地内人来说，赶走他们不是问题，但因为此时的地内文明已大不如以前，竟不是他们的对手了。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下，只好启动已受伤的月亮，消灭了这支外星舰队。但启动月亮的钥匙，就是那把神剑，却因此断了。守护月亮的神羿和嫦娥，把断裂的神剑插进地内世界的一块巨石中，并留下预言：将来谁能拔出此剑，谁就是能修复神剑和月亮的人。他们二人因为失职，也被打入凡间。后来嫦娥又修回到月亮里，羿却继续在人世轮回。后来外星人又来入侵，地内人节节败退，直到被外星人完全封闭在地核内。几十年前，一位地内人的国王拔出了那把神剑，于是他被受命到人间，寻找拯救民族和月亮的法门。他冲出地内后被外星人杀死，元神转生到了中国。在修炼过程中，他回忆起这一切，把它写了出来。月亮的神话就暂时讲到这里。月球还有许多有趣的故事，以后有机会再讲吧。信不信当然就由你了。